伫创造的过程内底，逐工拢是新的，拢无共款。有光有暗，有水有强冲，然后陆地有这个菜色五谷。第4日就有日月星辰。第5日伫空中有海里所有的这航拖鱼、飞鸟等等，到第6天来做人。每一天的创造，上帝拢是新的。意思是，上帝伫每一天的内底，伊拢有新的代志咧发生。亲像以赛亚书第43章19节讲：看，我要做一项新的事，他就要显明，你也唔知。我要伫旷野开道路，我要伫沙漠开江河。上帝不断伫每一天内底咧做新的代志，总是咱只有体会日头对东边出来，对西边落山，安尼啦听。上帝另外一个创造值得咱的学习，就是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好。圣经甲咱讲，上帝创造对无生物到伫生物，对低等的动物到伫高等的动物，就是人类成做万物之灵。上帝有这种的创造的规律。当上帝做人的时阵，也将这种的创意、创新的思考放伫人的中间，互人有这种的智慧。来学习对上帝，互咱这种创新的思考、创新思维，互咱有新的想法，伫逐日的生活内底。我要举一个例，差不多50岁以上的人拢会当体会，就是伫台湾早期的时阵，敢若里长的所在有一支电话，迄个时阵电话佫用假。然后有电话的时阵，伊就要放送，互全里的人、某某人、阿祖啊、阿米啊，你的电话来里长的所在。但是后来人感觉真无方便，若是每一个人的厝拢有一支电话，唔知偌好咧。通过企业不断的研发，中华电信研发，后来呢，每一个厝内底拢有安那。拢有一个有线的电话，会当伫遐敲电话，有关人甲人互相中间的关系，真方便。敲电话真方便。总是有一样无方便，就是若出外的时阵要联络代志，就无法度联络啊，就要等伊到伫厝才会当敲电话。所以伫遮的企业界就不断伫迄个创新研发内底来发明一个叫做 BB call。就是你来炸一个 BB call， 人甲你敲电话的时阵，你知影什么人电话来啊？你赶紧停车，然后去 7-11的边啊，有一支公共电话来敲电话。但是这嘛真无方便。这停车咧敲电话的时阵，超互人扭去啊！也是讲你咧敲电话的时阵，要落车，拄着落雨，拄着风台，拄着寒天，哇，真无爽快。需要继续的研发，到底上早就是大哥大，迄是上大机的大哥大，大金刚的大哥大。哇，要炸嘛做无方便呢，落地啊规个碰，无方便。啊，我继续来做，愈做愈细，愈做功能愈好。就是咱即嘛 iPhone 4S、iPhone 5、iPhone 5一直造出来啊，这新的物件。一直造出来，互咱愈来愈方便。上面是方便，上面嘛无方便，因为安那，因为咱做礼拜的时阵，煞袂晓关机啦。做礼拜遐插机一个，遐插着机一个，是真方便。有时阵呢，嘛真无方便。我问咱伫做礼拜的时阵，新的一年，互咱有一个新的调整。这个时间是咱要敬拜上帝的时阵，我真无用的这个手机啊，甲关起来，互我专心一意来敬拜上帝。感谢上帝，第三年教会进入释教100年的时阵，咱嘛参与伫这种的创新的过程。
咱来到伫这个双连大楼，你有感觉真水无？敢若一部分的人感觉有水，啊，其他人拢感觉无水嘛。咱用将近5000多万来整修所有的外墙，这嘛是一种的创新检视。因为过去40年前所起的大楼，到伫今仔日，咱会当有新的方式来面对新的宣教。咱就看见咱的高楼有这个新的椅啊，8楼、7楼有这个新的椅啊。过去迄个真大地的椅啊，也是讲这个桌啊真大地、真歹，这个搬线，咱即马拢换新啊。你有感觉椅啊较好坐无？生活对这边感觉真好坐这拢换新，互咱不断面对一个新的时代，咱伫遐咧创新，有一个新的思维，伫遐咧改变，伫遐咧调整。咱逐工拢会当体会上帝咧做新的代志，上帝伫咱的日子内底咧做新的代志。虽然每一个基督徒伫咱的生命内底，咱嘛会当做新的代志。王品牛排会带圣意兄弟讲，过去1年久，因为经济无好，所以无要互员工搁一摆伫遐食大餐，伫遐摩连凯，希望咱会当节省，会当甲咱的国家社会面对经济无好的时阵，咱会当参与伫迄个中间。当咱的社会经济较好的时阵，咱才做伙来食王品牛排。哇，这嘛是一个创新呐，这嘛是一个新的感受、新的看见。咱的教会伫新的一年，咱要伫8周年的中间，伫报道、伫传福音的过程内底，包括伫咱的团体、诗班、小组，拢需要有这种创新的想法。唔通讲过去的人做的，我即马做会长。甲顶回同款就好，顶回人讲甲顶回拢同款就好。咱需要小等的，咱的会长要上任，望咱要同款，需要创新创意，针对人的需要来假做这些人的帮赞甲祝福。第二项，这段圣经互咱领受的就是要有稳固而知新的态度。稳固就是看过去的，然后咱有一个新的看见的态度。咱知影人无可能不断的创新，因为人的智慧有限，咱也无可能逐工的创新，逐礼拜的创新，因为咱必定爱做一寡例行的代志。所以要安怎伫这例行的代志的中间有新的体会。捌有咱的教会的长辈的姊妹，甲牧师讲，甲我讲牧师啊，咱的圣诗我伫这礼拜已经50-60年唱50-60年的圣诗，拢唱甲真神啊咧。讲起来嘛是有影这本圣诗唱遐尼久但是我甲伊讲，希望咱唱遮尼久的圣诗。甚至咱会当有换一个心境，你唱的时阵，有互咱有一个新的感动。你去看咱早起9点半，拢有练圣诗。带圣诗人会当对圣诗安怎写歌词，安怎写歌曲，这系信仰的先辈，伊怎样伫迄个中间体会上帝恩典，伊来写出这系圣诗。咱会当安尼去体会时阵，咱逐年逐摆要吟同款的圣诗，咱一定有无同款的感动。譬如讲，有2首的圣诗，就是伫我上艰苦的时阵，是讲身躯软弱的时阵，来陪伴我。圣诗275首，最好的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。主耶稣担当我一切罪过，担当我一切艰苦。
圣诗347首，经句好歹是主所定。每一摆若吟这首诗歌，我若去探访吟的时阵，特别这个家庭拄到困难的时阵，这首诗歌拢互因得到真大的安慰甲感动。上特别是上后边的所在，上帝咧照顾你，上帝咧照顾你，上帝咧照顾你，大吉的国，大吉出路，上帝咧照顾你，上帝咧照顾你。每一摆因着上帝咧照顾你，无论要出国的时阵，要出差的时阵，或者是咱拄着身躯软弱的时阵，感受到上帝咧照顾咱，上帝咧陪伴咱，上帝无放下咱。这是圣诗，咱每一摆咧吟，但是咱用无同款的心态的时阵，咱就新的感动，新的体会。亲像咱看创世纪已经几啊冬啊，读圣经读几啊冬啊，读几啊摆啊，但是我相信上帝要互咱搁一摆读的时阵，要同款这种的体会。咱有稳固而知新这种的态度，就会当搁有新的感动。过去伫拜五查经班的中间，咱云顶长老的老母春美长老妈，伊讲：哎呀，我看这段圣经，才知影讲，我过去读几啊摆啊，才知影讲，犹大要卖耶稣的时阵，耶稣甲伊提醒几啊摆，至少3摆以上。但是安那，犹大佫同款卖耶稣。哇！这互我一个真深的体会，真深的印象。咱看见伫耶稣伫圣经内底，伊嘛有这种的稳固而知新。看过去要有新的体会甲感动，特别伫马太福音第5章21节甲48节，耶稣用5条旧的诫命，然后互伊有新的意义伫迄个内面。咱看。伫马太福音第5章21节，旧的诫命是讲唔通杀死人，总是耶稣互咱有一个新的教示，就是唔通受气。因为咱伫受气的时阵，常常讲出来话无好话去伤害到对方。旧的诫命是唔通正奸淫，新的意义是讲。耶稣互咱讲，唔通动邪的念头，因为邪的念头都是奸淫的动机。耶稣将这个旧约的圣经是旧，但是也阁是新，互咱有新的体会。旧约的诫命是讲唔通违背誓约，也是讲唔通违背咒詛。你伫上帝面前的咒詛，新的意义是讲卖咒詛。旧的诫命是讲用目睭陪目睭，用喙齿陪喙齿。新的意义是讲唔通欺负恁的人来报复。第5，旧的诫命是讲，就听你的朋友怨恨你的对敌。新的意义就是讲，就听你的对敌，也为了迫害因的人来祈祷。耶稣用旧的圣经，旧的圣经的10条诫。旧的律例伫新约的中间，互伊有新的意义伫迄个内面，互咱有更加深沉的功课来得到学习。这就是耶稣伫读圣经的过程内底，伊有新的创意造出来。当咱会当学习耶稣这种的方式，还是方法。咱就会当伫遐对咱的信仰、对咱的生活的态度、对咱属灵的成长、对咱读圣经，的确有新的感动。第3项，伫今咱所读的这段圣经内面，望咱会当做新的代志。一个人的动机会成做伊的思想，伊的思想
就成做伊的行为，行为就会成做习惯，习惯就成做伊生活的模式，这个生活模式就成做伊的命运。伫新的一年，毋望咱会当做一点新的代志。我有想到几项，头一项就是咱换一本新的圣经来读。咱中间有做基督徒已经7-80年参加礼拜一年52礼拜，乘以70年，安尼几礼拜，所以圣经内底要牧师要讲的信息，大概拢知影。咱是毋是当换一本新的圣经，互咱有读的时阵有新的感动、新的体会？上帝圣灵，互咱有新的对圣经内底来看出上帝的心意。第二项，咱会当来读新的一本册。咱的明仔就是男生读书会要读册。现在咱已经真久无读册，也是讲咱已经读真济啊。新的一年，咱开始来学习，除了读圣经以外，咱有新的册，咱来读，各种的来帮助咱。第三项就是咱会当关心三个你无熟悉的朋友，伫咱的教会内底，咱较接斗阵的都是遐个人，是毋是？咱改变一个方式，咱来关心你，毋捌甲伊讲过话，毋捌甲伊握过手，遐个人咱来认捌伊，来关心伊，伫教会内面，有可能咱已经过去真习惯，较熟悉。礼拜煞伫小组，就是这几个人那定，咱会当开阔咱的境界，会当认捌无共款的、无熟悉的，咱来甲伊讲话，来关心，邀请伊加入伫小组、伫诗班、伫团契中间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这样做伙来做好，每一个人伫教会内底拢有一个归属，莫讲来教会做礼拜已经20-30年啊，无人捌伊，伊嘛无爱去捌别人。特别伫台北市的教会内底，有真侪游览的会友。我讲游览的会友，就是讲伊无互人知影，我来遮做礼拜了，我后礼拜过去别个教会做礼拜，然后过去别个教会做礼拜，伊就是无爱互人熟悉。我真意爱伫新的一年，我邀请咱中间。你是一个游览的会友的时阵，将少年教会当作你属灵的家，你认同这个所在，参与伫小组、伫团契、伫诗班，做伙来服侍。也邀请咱中间已经伫少年教会久久的兄弟姊妹，咱来关心遐个你无熟悉，毋捌甲伊讲过话，毋捌甲伊握过手，这个人你来关心伊，互因会当认同伫这个所在。伫遐得到成长。上帝是做新事的上帝，上帝毋是 gentleman 迄个新事哈，因为上帝是做新的代志的上帝。愿咱伫读圣经祈祷的中间，不断领受新的感动，亲像罗马书第15章13节，愿互人有盼望的上帝，因为神将各项的喜乐、平安充满恁的心，互恁借着圣神的能力，大有盼望。三甲来祈祷，主阮的上帝，愿感谢你的恩典甲祝福，过一摆通过创世纪，你启示互阮这三位亚伯、犹伯、托伯、盖阮，这三位兄弟因怎样伫因听起的世代做新的代志，到伫今仔日。阮阁效念你，主啊，阮恳求你，互阮伫新的一年有新的创意、新的创意，有新的创新，来为着要服侍上帝。主愿你赐互阮，互阮伫新的一年，愿充满盼望甲期待，互阮伫新的一年会当伫属灵的生命大大得到成长。互阮伫新的一年，阮会当得到更较侪新的朋友、无道友加入伫少年教会中间。主愿你赐互阮，听阮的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